大家好，我面前呢有一盆石斛兰。那么这一盆石斛兰的话呢，它的这些茎干和小苗呢都长得比较小，但是我现在呢就发现它已经串了非常多的这个新的嫩芽出来，这种嫩芽呢串得非常的猛，长了有四五个这么多。那么像这种情况，我们要如何让它这些新芽长得更壮，长得更快，比这些老的枝条长得还壮呢？主要从两个方面入手就可以了。大家看这些红红的就是它的新芽，不知道大家能不能看得清楚，这些红红的就是了，它下面呢是长了非常多的这些新芽，从这边看的话呢能看得更清楚一些。这个就是，这个也是，这个也是，这一个也是，这一个的话呢就长得比较粗壮。现在那么我们要做的第一个就是为它保持湿度，石斛兰生长呢对湿度的要求是比较高的，我们要经常用这个喷水壶往它的枝干上面去喷洒一些水雾，来为它提供湿度。那么石斛兰得到了充足的湿度之后，那么它们的生长呢就会更快一些，所以呢要时不时的往它的花盆里面或者是枝干上面喷洒一些水雾来为它们保湿。那么第二个就是给它补充养分，石斛兰呢是一个附生性的花卉，平时我们养它呢不是用一些烂木头呢就是用一些烂树皮，这些植料呢它比较透气，而且比较契合石斛兰它的生长特性。那么这种植料它里面的养分呢就比较少一些，石斛兰它的新芽长起来呢可能就会慢一些，所以呢我们要从根外给它补肥，给它用上这个兰花专用的有机营养液，把它稀释成一个1:1000的水溶液给它浇灌就行了。像这种小苗的话呢，一般是给它一个月用上三次左右，也就相当于10天左右用上一次。那么在5次6次之后，这些新芽就能够长得很好了，长得非常的粗壮。如果你家也养了石斛兰的小苗，发现它在串新芽的时候呢，这两个步骤一定不要忘了啊，及时的做好，那么它在生长的时候呢，就更得劲儿一点，就能够长得更加粗壮。好，本期视频就到这里，我们下期再见。